吟唱圣诗第282首。圣诗第282首，咱来听琴大这边啦，好来。反复哦。感谢主，着感谢主，着感谢主上帝，因为主爱到底永远存在。感谢主，感谢主，着感谢主上帝。到这，到这吼，这就是一节吼。一节吼，所以头前有一个反复，然后念到副歌，搁转来吼。咱来吟唱看卖，因为这是迦纳的歌，所以其实是真活泼。因为因唱歌的时，通常拢会挂跳舞，所以我要坦白大家来讲哦，即摆的速度是我特别调好较慢的吼。其实真正的速度是搁较紧吼。好。来哈，咱来吟唱看卖啊！预备，来。感谢主，着感谢主，着感谢主上帝。感谢主，着感谢主，着感谢主上帝，因为主爱到底。永远存在，感谢主，感谢主，着感谢主上帝。好，感谢主，再来一遍，谢主，着感谢主上帝。感谢主，着感谢主，着感谢主上帝。因为主爱到阮地永远存在，感谢主，着感谢主，着感谢主上帝。后面上尾后会当小看较慢小看吼，然后咱全部要吟唱6节，所以。咱爱先感谢，线内学乐、敬拜、祈祷、服侍、甲见证，所以愿上帝帮助扶持，甲咱做伙伫地。这是咱来献开圣诗第500首。圣诗第500首是一首以色列的民歌，所以改编过来，所以。有点真特别，总是咱进前捌唱过，所以咱来吟唱看卖，惊2节尔吼。换一句话来讲，你心志着换心啊吼，来预备，你预备来，你心志着换心，你心志着换心，你心志着换心，来好赛心可主，反复来。你心志着换心，你心志着换心，你心志着换心，来好赛心可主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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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心志着换心，你心志着换心，你心志着换心，来好赛心可主。好，安尼吼，先安尼。迄个你意思是，咱这条歌是互相唱的，听有意思吼。当然也会当将你改做我。
吼，这条歌真趣味吼，一开始迄个你其实是互相吟唱、互相鼓励，提醒咱彼此哦，咱的心志爱换新。再来一遍第一站啦吼，再来一遍第一站，你预备来。你心记着我心，你心记着我心，你心记着我心，来互赛心可主。你心记着我心，你心记着我心，你心记着我心，来互赛心可主。啦啦啦啦啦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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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你心记着我心，你心记着我心，你心记着我心，来互赛心可主。第二站，咱小可读一个就好吼，咱来读一个来。第五梦着欢喜，第五梦着欢喜，伫患难着吞忍，伫患难着吞忍。愿上帝甲咱做伙伫地，请安静咱的心。各位兄弟姊妹平安。今仔礼拜时间已经到啊，请大家备慢心。来啊！咱着各种敬拜，跪落伫创造咱的耶和华的面前，因为伊是咱的上帝，咱是伊养侍的百姓，是伊手的羊。今仔日，恁听伊的声。今仔咱唱圣诗第282首，感谢主，着感谢主。请会众起立。
请大家用依然徛咧，用历史啊圣经做咱的信用告白。啥？万幸请坐。篇英文第43篇，伫圣诗后面，我来客会众来用。伫迄日，你会讲，虽然你有对我生气，看主上帝是我的拯救者。主上帝是我的溃烂，我要唱歌学乐。伊是我的上帝，我要称赞伊。对救恩的主欢喜像水。伫迄日，你会讲，用伊的所造伫列邦报扬。恁着唱歌称赞上主，伊的作为真显赫。住伫锡安的人啊，着欢呼唱歌。咱做伙来祈祷。慈悲搁有怜悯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赏赐主你，互阮做伙敬拜，求你亲在咱的心，阮的心，互阮记着你拯救的恩典，亲像以色列百姓守节，代代尊你做主，求信心充满今仔日的礼拜，祝福牧师所讲的信息。互阮会当听道搁行道。今日风台甲大雨，造成灾难，真侪家庭受损，不管是电力还是交通，拢有问题。求你怜悯受灾的百姓，安慰惊吓悲伤的人，保守救灾的人员平安，互各地早日恢复。愿阳光拢归乎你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今仔咱来读圣经，圣经出埃及记12章第1节到20节。上主伫埃及地对摩西甲阿伦讲：恁就用这
这个月做恁的正月，做逐年的头一个月，恁着对以色列的全体会众讲：这个月初十，逐个人着照家庭准备羊仔，一家一只。若厝内的人少，一只羊仔食袂了，着甲隔壁厝边做伙准备，照人数，照逐个人食的分量准备。恁着对绵羊也是山羊，拣一只一岁无缺点会讲的羊，恁着互羊仔留甲本月14，伫黄昏的时，以色列全体会众着牵羊仔，因着摕一寡火，抹伫因食羊仔迄间厝上边的门屉甲门楣。迄暗着食羊仔的肉，肉用血香甲无甲饼、好菜做伙食，袂用食青的甲用水煮的。肉着甲头、骹放来做伙烘来食。即个拢毋通留甲过早起，若留甲过早起，着用火烧掉。恁食的时，腰着害，鞋着穿的，手着压拐仔，嘛着赶紧食。这是上主的搬过节。迄暝，我要行透埃及地，拍死所有的头上死的，无论是人也是精生。我要审判埃及所有的生命。我是上主。恁若有伫恁的厝抹火做记号，我一下看到即个火，就会对恁遐搬过去。我拍埃及地的时，毁灭的灾难袂临到恁。恁会记得即日是上主的节日，代代守即个节日，做永远的规律。恁着食无甲饼7日，头一日对厝内从甲某清去，对头一日甲第7日，所有食有甲的物的人，拢着对以色列的人中间隔出。头一日甲第7日，恁着举行盛会。即2日准备食的物件以外，其他的工作恁拢袂用得做。恁着守度假节，因为伫即日我带恁的军队对埃及地出来，所以恁着守即日做世世代代永远的规律。对正月14下晡到21下晡，恁着食无甲饼。即7日内，恁对逐人的厝内袂用着有甲，有甲的物的人，无论是恁的同胞，也是外族人，拢着对以色列会众的中间隔出。有甲的物，恁拢袂用得食。伫即个节期内，恁无论住伫啥物所在，着食无甲饼。赞美，请信歌队。
那正道请吴牧师题目是为上主修正。弟兄姊妹，大家平安。愿上帝稳定，甲咱做伙伫地。即礼拜顶一礼拜，拄过去即礼拜，咱的教会遮的青年咧带合贵学校，带伫即个营会要开始进行，阮就有点仔有过啊。咧有过讲，假使啦，政府宣布讲停班停课，营会就会暂停，就会停啦吼。所以当第2天结束了，第拜3、拜4结束了，宣布讲隔天要停班停课的时阵，因遮的老师就敲电话去，互遮的囡仔啦吼，讲大因通知讲，咱拜5停啊吼。结果有一寡囡仔哭啊，哭讲无法度来参加营会啊吼。然后即群老师迄天就伫遮准备讲，安尼免将2天缩细1天的活动啦。结果到迄天的暗时，佮宣布讲，隔天佮停班停课，换即群青年哭啊，哭了，因就想讲，安尼哭嘛毋是办法，所以就来换做今仔日。所以今仔日阁有合贵学校吼，9点，甲咱礼拜同款，9点开始，即群青年要带遮个囡仔对早起时到暗时的5点。今仔日阁有，总是等一下9点50因就会来到遮，10点就是讲到结束咱回应诗唱了奉献了，因就会入来甲咱分享因的歌曲甲影片，所以愿上帝帮咱夫妻。虽然有当时咱拄着上袂到的状况，咱会提靠，总是靠嘛，毋是办法呢。有当时靠的，就想讲不要紧，阁有明仔载嘛吼。明仔载咱来想办法，看卖看有法度无。所以咱今仔看到边仔这些拢是因即边营会伫遮装摊的吼。今仔日主要活动是伫6楼，所以真歹势，等一下，就是咱若要食饭的时阵，有可能无法度使用6楼，或是会当捧一个便当伫边仔来看因囡仔安那走总安尼尔吼。这是今仔日要甲大家会习的所在。咱今仔伫即栋活动的内底会一直拄着遮个囡仔吼，所以愿上帝帮咱夫妻，互咱知影，虽然拄着困难困境，毋通只有提靠，靠当然有帮助，有一寡靠是有帮助的，总是靠了爱知影讲，免头前来行，所以愿上帝帮咱享受的平安，就甲咱所有的人做伙伫地。所以，这是我要邀请你，边仔的人检菜捌哭过，总是你爱达安慰讲，上帝平安，甲你做伙伫地，好无？好，咱甲边仔的人分享一下。做伙来祈祷。主，阮感谢你享受带领，互阮会当做伙伫上帝你所享受的殿堂内底来敬拜你。主，阮相信上帝，你邀请阮、呼召阮做伙来到遮，有你特别的意思。求上帝帮助阮，互阮耳孔拍开听见，伫早起时你要阮所讲的话语。阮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我突然间无法度翻译，所以要拜托顶面的。对，谢谢哈。台湾作家杨湘子，2022年的时阵写一本册，这本册叫做《台湾漫游录》。这本册得到迄个出版上大奖，叫做 Book 奖，以及事实上，伊伫进前已经得到美国第75届国家图书奖翻译
分学的大奖。然后伊伫受奖的迄时，伊是安尼讲：伊讲有一寡人问我是安怎，我要写100年前的代志。我总是安尼来应答：写过去是要行往未来。100年前就台湾人讲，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。今仔日的台湾人嘛，共款讲即句话，总是阮对话的对象无共款。100年前，阮对日本安尼讲；现在，阮对中国讲。这100多年来，台湾拢咧面对强大并且有侵略性的国家。甲这个上时，台湾人内部的国家认同、族群认同也相当复杂。有一寡人认为家己是中国人，亲像100年前有一寡人认为家己是日本人。我写是要回答台湾人究竟是啥物人。我写过去，就是要为着行往台湾的未来。就亲像杨上主写这本册的理由，是安怎上帝百姓要过节的？盖型嘛不要多，所以还是要请上面的，对，帮忙一下哈。我写过去是为着要行往，就亲像杨上主写的原因，是安怎上帝百姓要过节，就是因为要知影家己是啥物人。简单来讲是安尼，咱对倒位来？照着安尼来告别，即群上帝百姓照着安尼来告别，若毋是上帝，啥物拢毋是，可以吗？多谢。出埃及记12章第1节安尼讲，做伙来读这段经文，做伙来读来。上主伫埃及地对摩西甲亚伦讲，全本圣经只有出现2遍。上主伫埃及地讲话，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这段话是要强调，伫埃及的时，上帝早就有吩咐安尼。出埃及记12章第2节，做伙来读这段经文，做伙来读来。恁着用这个月做恁的正月，做逐年的头1个月，这是以色列宗教历的第1个月，叫做阿比月，用每年的春分上近新月，正做1年的开始。差不多阿比月，差不多咱现在的新历内底3月中到4月中间发生，所以。搬过节，以色列人的搬过节其实甲国外节真接近。然后这称作春历，这称作春历。入迦南地了，因将新年无共款哦，歹势。以色列人的新年定伫秋天，是照迄个农作物咧收成的一个循环。了解意思吼？农作物收成的迄个生长收成的循环，所以以色列人的新年差不多是伫9月中到10月中，这因称作秋历，有点仔亲像华人，还是台湾人嘛有真侪人讲24节气，24节气，所以24节气其实拄好，迄个小暑，拄好过去，毋是迄个麦当劳的小暑吼。咱知影，大暑也未到，小暑打过，7月7号，
小暑打鬼吼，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大热的时间还未来啦，好，大热的时间还未来。咱来知影定心定出这个节庆月份，对上帝百姓来讲，这代表另外一项代志，这代表新生命的一个循环的开始，对无？咱拢照这个月过年过节，其实就是这个新循环的开始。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代表因爱脱离埃及人的律法，对因内底分别出来。出埃及记12章第39、第4节，咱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做伙来读来。恁着对以色列的全体会众讲：这个月初10，大家人着照家庭准备羊仔，一家一只。若厝邻的人少，一只羊仔食袂了，着甲隔壁厝边做伙准备，照人数，照大家人食的分量准备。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什么会叫做搬过节？搬过节需要一场用家庭做单位的宴席。搬过节是安尼吼，需要一场。然后，所以对一些人来讲，搬过节是属于家庭，或是家族的。古早时阵无冰箱，所以咱若杀羊，杀一只羊了，爱来嚼了，听有意思吼？无就会歹，真紧就歹。羊甲牛拢共款，真紧就会歹去。所以爱照人数。适量的比例来准备分量，然后上时可以当甲厝边做伙来食。所以上帝百姓出埃及第一个受教示的教导，领受的教导，就是爱会当过一个共同分享的生活。所以什么会是上帝百姓？这对这开始啊，吼，所以。共同分享是上帝百姓的一个记号。做伙来读第5节到第6节，做伙来读来。恁着对绵羊也是山羊，选一只一岁无缺点的公的羊，恁着甲羊仔留到本月14，伫黄昏的时，以色列全体会众。就杀羊仔，这咧表达上帝是会看得伊的百姓献上羊群中上完整上好的迄只，听有意思吼？这咧表达这样代志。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一开始发生纪念伫埃及所发生的代志，后来就演变成做上帝百姓献祭。拢爱献无缺点的精神的意思，所以咱来读入这个免啊过节的过程。所以咱来读出埃及记12章第7节，做来读来。因着摕一寡货，抹伫因食羊仔迄间厝上边的。门墘甲门楣，门楣、门墘甲门楣，那个两边门墘门楣，有点仔有人讲这跟他贴春联的有点仔像有点仔像。迄个羊的花流入板里，摕牛膝草稳板里的花。就抹到门墘甲门外，做记号表示，这个厝内的人伫上帝保护的下面，拢袂受灾害，袂受灾害。所以咱来读出埃及记12章第8节到第10节，做伙来读来。迄暗着食羊仔的肉用细香。
甲无甲饼、苦菜做伙食，袂用得食青的，甲用水煮的，肉着甲头骹腹内做伙烘来食。食的拢毋通留到过早起，若留到过早起，着用火烧掉。所以，这个搬过节，犹太人过搬节，敢若咱咧过中秋节共款吼，迄个烤肉、烘肉，对无？迄暗因食羊肉，出埃及的时，规定是烘的，总是后来因入去控压了后，嘛会当用煮的。只要是熟的，主要是熟的，熟的就会使。其他爱烧掉，烧掉这甲献祭共款，所以搬过节的羊就互人看做是祭物。搬过节的羊，互人看做是祭物。食苦菜是因爱的季节，伫埃及受奴隶的苦味。然后无甲饼是要纪念出埃及的时阵，迄个从真紧无用来发假这项代志。所以咱就读到出埃及22章11节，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做伙来读来。恁食的时，腰着下地，鞋着穿地，手着举管仔，嘛着赶紧食。这是上帝的搬过节，所以其实恁出来叫的时阵，真随时准备要出发。对现代人来讲，这个节庆真特别，嘛真奇怪。过这个节真奇怪哦，敢若亲像要演一场行动剧。其实这甲今仔咱这礼拜有真类似的所在，咱这礼拜嘛有亲像迄个行动剧共款，第一步一步照啥物回来，唱歌、吟诗而乐。其实这拢有一个真特别的意思。上早即群上帝百姓就安尼行。咱来知影搬过节原文伫圣经其他的所在，拢咧记一摆一摆咧行，所以这应该甲雅各伫雅博渡口拄着上帝，后来这群人被称作以色列有关系。这群人伫演写的时，咱看到这群人这真古锥吼 ，AI 用这个卡通的方式来做出来。即群人咧演写的时，咱看好，伊拢穿插真好势，准备要出发啦。总是另外一群人的害啊，所以咱来读出来12章12节，做伙来读来。迄暝，我要行透埃及地，拍死所有的头上生的，无论是人也是精生。搁要审判埃及所有的神明，我是上主。上主要审判埃及，就透过大囝的死。上主搁要审判埃及众神明，来表明这位我是上主的官灵。所以。刷落来，咱来读13节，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做伙来读来。恁若有伫恁的厝抹花做记号，我一个看到这个花，就会对恁遐搬过去。我拍埃及地的时，毁灭的灾难袂临到恁。这就是以色列人的开始。透过守搬过节，去会记即上帝伫迄暝因拄着上帝去
得到怜悯加拯救。这就是以色列人。换一句话来讲，这嘛是上帝的子民。上帝的子民知影，咱会拄到上帝，总是拄到上帝，咱会得到怜悯加拯救。所以刷落去才会安尼丰富。出来12章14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来，恁着会记得，这日是上帝的节日，代代守这个节日做永远的规例。搬过节的沿写伫上帝的子民群体内底流传真久。随上主耶稣甲伊的学生做伙食上尾暗顿的时，迄就是搬过节的沿写。总是主耶稣对开始讲话的时，就甲犹太人咧守搬过节沿写完全无共款。总是这个搬过节的沿写有一个真特别的所在，属上帝百姓被要求每一当到节日，因爱伫家庭内底重新演出。所以新约家是安尼讲，纪念这个原文是主动的意思，指出咱透过做这项代志，来记出迄个超越咱本身值得纪念的代志。另外一位神学家叫做 Man， 伊安尼讲，搬过节的故事通讲是规本出埃及记上要紧的迄部分。人毋但爱认出出埃及记历史的迄时，对认出这个圣经对伊有神圣意义的人来讲，出埃及嘛会当出埃及嘛爱变做伊生命中一再出现的时刻，就亲像基督徒的圣餐，咱将过去到现在结合做伙来盼望将来。出埃及22章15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做伙来读来。恁着食无假饼7日，头一日着对厝内将假母清去。对头一日到第7日，所有食有假的米的人，拢着对以色列人的中间结出。所以搬过节刷落去后面的这个7日是度假节期，为着要纪念出埃及，因互人催逼爱紧离开埃及，然后刷落来因要成做上帝的百姓，一定爱除去埃及对因生命的影响。这嘛是后来甲被解释做灵性或是生命污染的原因。所以主耶稣才会安尼讲，马太福音16章第6节是安尼讲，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做伙来读来。耶稣甲因讲，着注意，着提防法利赛派甲撒都该派的教。耶稣所讲的教，就是指某一群人，迄群人的教是你讲的甲做的拢完全无共款。然后假冒伪善，你看起来敢若好人，但是其实内底是歹人。恁爱关系甲邪恶。出埃及22章的16节刷落安尼讲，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做伙来读来。头一日甲第7日，恁着举行盛会，这2日准备这的物件以外，其他的工作恁拢袂用得做。伫节期的中间，伫这个度假节期的中间，前后拢爱组织敬拜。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将这个节期嘛看做是跟那安息日同款，除了准备食米以外，袂使工作。安息日，
按照这原文的意思，就叫做袂使工作。吼，出埃及记12章17节到18节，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做伙来读。来，恁着守度假节，因为伫即日我带恁的军队对埃及地出来，所以恁着守即日做世世代代永远的规例。这个军队的翻译有伫其他的所在翻译做支派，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迄个是形容一队一队出去。吼，迄个是形容，所以毋则来翻译做军队。18节做伙来读，刷落18节来。对正月14下昏到21下昏，恁着食无假饼。度假节期就是要纪念上主带伊的百姓离开埃及，就亲像福克纳这位顶世纪真出名美国的作家，伊安尼写讲，伊讲过去永远袂死，甚至毋是过去，这真适当来形容上帝百姓是安怎要过节的意思。咱今仔日过这个节期，无活伫过去哦。总是咱嘛守过去的人咧想，今仔日是农历的过年，对无？咱毋是活伫过去哦，总是咱透过这个过去所留来的痕迹，咱要纪念。当咱每一礼拜的敬拜，搁那重新演出。就是咧庆祝纪念过去，上帝捌透开所连带人出埃及，施行拯救的迄时。然后咱今仔日是相信，因为咱要庆祝，咱是相信上帝嘛同款会安尼对待咱这个属伊的百姓，听有意思吼？透过安尼。互咱有一个盼望对未来，咱知影伊的应允要实现。所以出来记12章19节，刷落安尼讲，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做伙来读来。这7日内，恁逐个人的厝内未用得有价，食有价的米的人，无论是恁的同胞，还是外族人。拢着对以色列会众的中间结出，和合本翻译做无论是囝卡鞋，也是本地鞋。这个话意思伫厝内，咱来知影迄个厝内，伫即群人的厝内早就有囝卡鞋，也是无共血统外族人，总是因是属上帝的百姓。实际上，这嘛显伫刷来出来记的这个写作的内底。上尾咱读到出来记12章20节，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做伙来读来。有价的米，恁拢袂用得食。伫即个节期内，恁无论住伫啥物所在，着食无假饼。新拿家安尼讲，新拿家认为犹太人实际上伊都捌住伫耶路撒冷，所以伊知影。这位新拿家伊讲，犹太人袂强迫遐个被稳准伫因所在徛起的人，拢爱接受上帝，就是参与搬过节的宴席，总是去期待因有较公开的表达因对上帝的百姓甲上帝的尊重。这个规定其实伫原始的社会真容易来实行，总是到现代要遵守就变做真麻烦甲复杂。实际上，伫现在的耶路撒冷，一个犹太人来开店，然后伫度假节期的中间，爱将店内所有价物的物件卖出，然后7日后才来规个拢卖倒来，所以。对现代来讲是真复杂，不过
这拢咧表达一项代志，即积极咧表达一个新的时代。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咱爱好好想看卖啊，什么会叫做新的时代？2个月前伫梵蒂冈 Christoph Olah 这位真出名的安索皮的创办者，伊去甲教宗来讲话。伊是全球神经网络会当解说研究的基础者，现在 AI 领域真要紧的人物。上时伊嘛是好野人，因为伊将伊的公司上市了后，我看我今仔日查伊的身价155亿美金。伊安尼对教宗讲，伊讲我今仔日毋是做一个已经知影答案的人来到遮，做一个伫 AI 核心发展的人。阮承认，阮现在拄咧接受某一种超过单纯工程学的物件。伊认为 AI 时代的来临，大声伤害是宋江人甲劳工，以及遐个无所谓能力的人。上时，伊嘛认为科技公司甲 AI 无能力来应答，什么会叫做家庭？什么会叫做工作的尊严？囡仔的价值？以及什么会对人是好的生活？上尾伊是安尼讲，伊讲 AI 毋是亲像桥迄款，互人起造起来，伊搁较亲像对人类的语言、文化甲历史的中间受培养出来。假使 AI 若是对人类文明被培养出来，伊上时就吸收了人类所有的骄傲、偏见甲罪。那安尼，伊就毋那是工具，甚至应该是一物件，照出人类家己的面。教宗安尼讲。教宗讲一句互人误解的话，所以即句有真侪人来批评。伊讲教会并无拒绝科技，科技本身会当是人参与上帝创造工程的一部分。总是每一种真大技术的开发，拢需要有共款程度的伦理甲责任。然后伊讲即句话，伊讲人工智慧需要被解读武装，所以真侪人误解掠做教宗对 AI 有意见，确实有意见，总是毋是讲袂使发展 AI。伊刷落安尼解说，伊讲咱无应该互 AI 来支配、垄断、排除，甚至互 AI 介入战争意识形态。伊讲亲像圣经内底的巴别塔，当人只有追求技术、快乐、效率甲控制，就会失去关系甲真理，对上帝的敬畏，文明就开始混乱。AI 不过是将过去的庄仔角换做算力而已。人犹原是骄傲甲罪性，所以咱若要起造，就爱亲像尼希米，就是以斯拉。
结合正人的气力。所以，伫 AI 这个新的时代，袂当只用科技公司、政府甲资本家来决定，需要有家庭、教会甲这个弱小者做伙来参与。因为新世代的起造，毋是少数人的代志，是所有人的代志。上尾教宗是安尼讲，伊讲人毋是功能，毋是数字，人是有上帝面貌的迄位。所以，亲爱的兄弟姊妹，让杨上主来写册，上帝百姓敬拜加庆祝，是去伫这个过程，其实是要知影咱家己是啥物人，家己的上帝是啥物人，用安尼来知影咱要行去的未来。那安尼，伫 AI 这个新的世代开始，教会甲基督徒就无应该被牵伫这个 AI 新世代的后面。颠倒，咱应该亲像先知共款，指出迄个咱会拄着的困境，以及有可能的出路。愿上帝帮助咱，赐了新的智慧甲气力，互咱伫 AI 的新的时代内底，咱会当做伙甲伊同行，做伙来祈祷。主，你知影，阮有真侪软弱的所在，帮助阮，互阮知影，其实你拢一直甲阮同行。求主提醒阮，互阮知影，虽然伫新的世代内底，阮犹原在起造，总是求主帮助阮，互阮知影，阮咧起造啥。也求主怜悯阮，互阮知影，阮会当行去的所在。主求你帮助阮，阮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求主将你的话刻在伫我心。今仔咱来唱圣诗第500首。你心志着换心，请起立。你心志着换心，你心志着换心。你心志着我心来服侍心可主，你心志着我心，你心志着我心，你心志着我心来服侍心可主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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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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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你心志着我心，你心志着我心，你心志着我心来服侍心可主，你毋忘着欢喜。你毋忘着欢喜，你毋忘着欢喜，伫患难中得分。你毋忘着欢喜，你毋忘着欢喜，你毋忘着欢喜，伫患难着吞沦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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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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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你心记着我心，你心记着我心，你心记着我心来好来主。谢谢。今麦来奉献，请陈美智、柯明伟。请起立，手奉献诗。只是愿靠你圣殿，健康白白受恩典。虽然无达嘅有钱，愿你甘那愿所献。主，阮对你献上感谢，感谢你使阮快乐活命，感谢你，互阮会当来到遮敬拜你，会当献上淡薄仔金钱。阮即摆献伫你的面前，愿你保守阮使用伫教会的圣工，得你的悦纳。阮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。阿门。会众请坐。
我们再一次大话。应该还有影片，对不对？应该还有影片。然后，我们这次的领长可以来刚才。我想。各位会友，大家平安。我是今年夏季学校的营长，我叫赖和仪。那我们今年的夏季学校的名字叫做 Time and Love， 然后思绪警报。我想要叫伫这个机会，甲小朋友讲，就是耶稣的爱是超过时间的限制的，就是耶稣的爱，不管是进前还是今嘛，还是未来，拢有耶稣的爱，伫爱每一个人。所以伫这个夏季学校，阮就想要甲小朋友讲一个故事。那我们从第一天，我们其实带小朋友，我们每一天的每一个活动流程，其实都是有一个大剧本来去把每一个流程给框住的。像是我们刚刚的跳舞，我们就把它包装成像是练兵环节，因为我们的主题设定我们叫做时间管理局。那我营长本人呢，就是我们时间管理局的局长这样子。那我们的小朋友呢，就会是我们的探员。那在这其实很遗憾的，我们其实在第3天和第4天，因为受到台风的影响，所以我们放了台风假。但是我们在今天，我们还是会简单的再把我们其实本来该有的一些流程，还是简单的再让小朋友体验下。不然我们其实准备了这么久，让小朋友失去了这些体验，其实我们反而也是觉得蛮可惜的。但是在我们第1、2天，其实我们就和小朋友诉说了，我们生而为人的一些，我们可能会犯错，我们可能会做错事的一些，可能会做错事的这个罪的特性。可是到了最后，因为耶稣为我们在十字架而受死，而定十字架，然后赦免我们的罪这件事情，我们是想要告诉小朋友说，这个赦免的这份爱，这份大爱，其实是超越时间及永恒的。那这其实就是我们夏季学校这次的营会主题。那在今年我们夏季学校其实大概有27位老师加上辅导来去完成这一次的营会。那小朋友更是史无前例的，我们今年很高兴的其实是报名额满的情况下，更甚至有其实小朋友想要报名进来还没办法报名进来的。那在这边谢谢各位会友们的祷告还有奉献，谢谢。那再来就是我们除了这几天讲了不同的圣经故事以外，其实我们还有其他4首歌。那尽管我们可能只有短短2天，但我们还是有完整的戏剧，所以我们其实还是有剪成一段回顾影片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来看回顾影片。为什么要一直逼我啊？说不说？你到底说不说？拉萨路水晶到底在哪里？你想要找到拉萨路水晶在哪里？是不是？你跟着这个邪恶世界，你去毁灭吧！你给我等着！哇！
么多事情。从一开始我们什么都不知道，到现在一直追着末日博士跑。原来世界真正需要被拯救的，不只是时间，也不只是能源，而是每一个愿意爱人的心。谢谢你们陪我们一起走过这段旅程，愿上帝祝福你们。不要忘记他们今天还有一天呐，今天还有一天吼，这个宴会还未结束，所以伫今仔日咱伫这栋内底咧活动的时阵吼，拄着因的时阵就那个先拍边仔就好啦，不要紧吼，就互因好好伫这个所在来享受这边的夜队，愿上帝祝福咱的青少年甲囡仔，每一档的成长拢有上帝特别祝福。即马咱来报告的代钟，咱来读今仔日经句。我读一遍会众读2遍。恁着会记日，即日是上主的节日，代代守即个节日做永远的规律。出埃及记12章14节，请。着会记日，即个是上主的节日。代代守即个节日做永远的规律。12章14节，恁着会记日，即日是上主的节日，代代守即个节日做永远的规律。咱来报告主部的第1页甲第2页，请会众自行参考。奉献若有问题，请问教会办公室。第3页消息报告：本主日7月12是7月份定期中执会，中昼12点半伫7010召开，请中执出席参会。中执会后开小会，请小会员出席参会。下主日7月19号是总会定的文理传道奉献主日，欢迎英歌教会洪永恩牧师代表教会公报社来请安报告甲证道，请为着事工奉献甲代祷。下主日在务部会伫中昼12点半。7010召开，请部员出席参会。小会公告：2026年临时会会中级选举，请在籍会员伫礼拜堂外领取中级有选票，伫8月9号中昼12点半前，甲选票投伫4楼投票箱。教会消息：7月14号到7月18號，主期音樂營東港招募，歡迎有意願參與的音樂營音控加學協影服侍的兄弟，向辦公室報名。牧師補充。咱的教会咧进行夜队，上时刷落后礼拜，即礼拜的拜二开始，就有音乐营到拜五，所以咱即2礼拜拢持续有暑期的夜队。下面即个刷来即礼拜的音乐营，假使若有兄弟姊妹有愿意来服侍吼，即摆佫会使报名，袂要紧吼。上时刷落来即礼拜的拜六。咱有一个音乐营，早起时10点开始有音乐营的成果发表，然后到中昼会甲韩国人做伙食饭，所以
要邀请咱大家兄弟姊妹来使，咱会当邀请咱的兄弟姊妹，还是厝边隔壁会当邀请因做伙来，然后甚至邀请大家会使，嘛会当10点就来，然后咱会当到中昼，甲韩国人做伙食饭了后，因的活动会伫点半就伫4楼这个所在来开始，然后上班伫2点半以后，因其实是3点就要离开啊啦吼，所以愿上帝帮助夫妻，互咱今年这个活动有上帝特别的祝福。像是咱嘛要邀请咱大家拄啊刷落来连续2个拜六，其实咱的教会拢有活动。搁落去迄拜六，咱有敬拜团咧邀请各教会敬拜团伫这个所在有敬拜。虽然看起来敢若青年的活动吼，所以敬拜是无分年纪的，所以欢迎咱大家会当做伙来参与啦吼，做伙来参与。愿上帝帮助夫妻，互咱的教会持续来头前迈进，也愿上帝夫妻祝福这个青年伫暑期中间的活动，一切拢会当平安。OK。祝福蔡肯。圣诗395首，至圣天父，阮感谢你，请会众起立。至圣天父，阮感谢你，受恁传。甲你所喜，心内罪恶，伫你面前，对主不悔，到底是情。我你所要，我了尽力。日光醒来，结合结晶，献出人来，最后无有，因传人人连魂的救，我们是山。救主属福，困苦的人输赢快乐，相信因传甲阮同行，严严固执，严格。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特别上帝永远的听从，圣神的相通，甲咱大家做伙伫地，对这时直到永世代无尽，阿门。阿门，阿门，会众请坐。祝歌，请献歌队。
变弯、密倒。今仔咱行平安礼，请大家互相请安，耶稣听你，愿你平安。